现在已经凌晨1点半了，房东已经帮我们准备好咖啡了，走吧。简单眯了一会儿。再见了。再见，好，谢谢你。保重啊，保重。好，谢谢，谢谢，拜拜。我们小心。走走走。不说保重，让我突然有点担心。这边我感觉可能就是火山底下的那个村子，很多吉普车在这边严阵以待。因为现在应该是到他们村子里了，然后他们每辆车要给那个村子交那个进山费什么的。你看那边有群人呢，挡在那里。开了1个半小时到这个村子里了，哇，司机一路开得好猛，差点给我摇吐了。然后我们现在要换吉普车。去山顶卖围巾呢，上面有这么冷吗？我感觉应该用不上。到了这个村子里，就感觉不管几点，永远都是有醒着在赚钱的人。它这个路况感觉还可以。我们前半段从那个庞岳开出来，就是在城镇里面开，后来呢，基本上2/3的路程吧，都是沿着这个山路一直往上爬升，因为布若莫的海拔有2392米嘛，所以它大部分的路程都是在山里面的，然后一直绕啊一直绕，就是开到后半段的时候，就是整个路上已经形成一个有规模的车队了。这个山上小村庄感觉做的都是火山的生意。这是一家餐馆，已经关门了。这里面还是真的火啊，我以为是灯呢。现在我们上吉普车。Hello。他这个大晚上的在烧什么东西？烧火，就烧木。为什么要烧这个？取暖的。取暖，我都热死了。现在正在穿越火山沙海，这扬起来全是灰，盖那个路贼陡，我感觉这都可能快30、45了吧。我感觉我整个人都会躺倒的姿势，贼夸张。他那种小排量的摩托车上不去，然后刚才后面那个人就让他下车。现在凌晨4点不到，然后堵在这个山上，距离观景台还有6公里。啊，我的天！我现在都不知道发生什么情况了。然后这个导游，哎，一副装傻的样子。应该也不是，前面好像确实也堵了。你钱都给了，钱都给了呀，这包含在里面的呀。这他比如说你要是2个人100块钱，100K。5 kilometer ke 他说有5000米。啊？什么意思？他说有5000，他说有那个5000米到那个山顶。但关键是我觉得现在这有5个人，就只有2个。Go and back 2 people 300. We have 5 people. 5 people. Yeah. 请记住这个小哥的衣服，他让我确信这是一场套路。戴头巾的游客挺多的，就是他本地人来的挺多的。现在刚好是4点01，天色感觉渐渐有一点发白了。我们现在正在争分夺秒，赶在日出前到达山顶的观景台。然后刚刚那个导游那个态度让我有点不爽，就是他堵车了，他就站在那里也不知道干嘛，就抽个烟，然后什么也不说。抽根烟冷静一下，你们这群中国人唧唧歪歪太吵了。那说的话他又听不懂。全是人。你以为的凌晨4点人烟稀少，实际上的凌晨4点人满为患。它这边就是中间这个路途有太多的观景台了，太多的休息站了，然后很多吉普车他就把车直接停在那个路边，他们就不准备到最终的这个观景台，所以就导致路堵住了。而且他应该只停一边的，他把2边都堵住了，故意的来。
现在我们还要走这个小巷，走20分钟。这边都是休息站。我真没想到这上面人这么多。它这边有点像沙漠的地形，所以昼夜的温差是比较大的。像现在的话，应该只有20度以下了，但没那么冷，还不到要穿羽绒服的地步。下一天渐渐亮了，布罗莫火山口还冒着白烟，已经可以看到了。对面就是火山群了。我问最高那个叫什么火山？塞梅鲁火山，就是当地人的神山。海拔3600多米，是爪哇第一神山。日出在火山另外一侧。哇，它这表面全都是火山灰，特别滑。它这边上都有栏杆，让人比较安心。这群勇士啊，直接爬出去了。风浪越大鱼越贵，风浪越大鱼越贵。好多人都爬到下面去啊，感觉下面这个就太危险了。我穿了一件防风衣，在上面瑟瑟发抖，底下已经有一个吊带勇士出现了，我太佩服他了，人真多。那兄弟直接爬到下面去了，太狠了，太狠了！大家出来玩，安全还是第一。一边还可以看到月亮，一边就是晨曦，前面就是火山群。哇，太震撼了！这个风景真的难以描述。这是我长这么大第一次看火山，也是第一次在山上看日出。朋友们，看远处，非常离谱。你以为已经到天了，这边还有一座山，贼高，感觉好像长在天空上一样。给大哥狠狠砍下。大哥一开始跟我说要50K， 我直接给他砍到10K， 因为现在人差不多走了。真花，他等一下要把这个扔到那个火山口里面去，因为这个布罗莫火山呢，它在爪哇语当中是印度教创造神梵天的名字，梵天的发音。然后当地人啊，就是他们都把这个山当做他们的神山，他们都非常虔诚的。他们每年到那个卡萨达的那个节日，就会往这个火山口去丢一些活羊、活牛，去祈祷来年风调雨顺，然后食物可以丰收，也感谢山神在过去对他们的庇佑嘛。然后刚才的哥跟我们说，买了这个花，待会儿丢到火山口里面去，相当于我们也是向山神求得一份属于我们的祝福吧。呼吁一下，不要到山上乱扔垃圾啊，有人过来捡呢。不是我们，这大哥已经在清理垃圾了。对，这火山灰有多离谱？我这个手跟10年没洗一样。全是你，大哥不太靠谱，下来已经很久了，吉普车还没找到。就他们这个不同环节衔接，感觉做的不是很好。就比如说刚刚我们坐吉普到坐大哥的那个 SUV，到山里面要换那个吉普嘛，也磨蹭了很久。然后我们吉普堵车了过不去，要换摩托，大哥又找人协调了很久。然后现在我们要下山了，按理来说呢，现在我们的吉普车应该在这边来接我。早就应该到了。对。然后问他我们的吉普车在哪里，他也是不知道。这3辆大哥的摩托车又来了，蹲好了，我们蹲点了。没办法，吉普车等不到了，还是得打摩托车。不过让那个大哥付钱。离谱的一天，每一个环节都有幺蛾子。感觉这边的摩托车小哥应该都是当地的腾格里人，因为他们都裹了一个围巾，感觉装扮跟穆斯林人不是很像，可能是当地的印度教的。一路下来全是吉普，其实可以不堵车的，但是很多车它就停在路中间不走。3万。现在我们下吉普车了，这边路障拦起来，就是不让吉普车进来的，只能骑马或者走路。现在呢，我们就要穿越这片沙海，登顶布鲁莫火山。
去看它的火山口，一探究竟。网上呢有非常多那种3天2夜的特种兵旅行，就是看看还觉得自己熬得下。他们3天2夜怎么样呢？参加完我们今天的行程，今天晚上连夜赶到那个仪征火山，大概开车也要6-7个小时，然后晚上凌晨又开始特种兵，在那边开始爬火山。说真的，我现在的心脏真的已经非常的难受，因为我们昨晚相当于是熬了一个大夜嘛，然后全程又是处于一个比较兴奋、比较激动的状态。那如果我们要参加那个3天2夜的那个行程呢，我们今天相当于还是不能休息，直接驱车，然后就去仪征那边。我觉得那个对于人的意志力啊，还有一个体力啊，真的都是极大的考验。我现在只能说，大家一定要量力而行，最好不要太特种兵了，就是稍微留出一点宽裕的时间，休息好了再去出发。上山的那个阶梯上面密密麻麻看着都是人。我感觉马它就到那里很近的，没多远。但我还是感觉很奇怪啊，那为什么这边吉普车不让开进来呢？是真的不能在这个地上开吗？肯定不是，你放心吧，都是人为制造的，怎么可能就刚好登山这一块不行？沙尘太多了，顶不住买了2个口罩。最艰难的一段完成了，现在就是爬了那个台阶。看，就连这个台阶上面都覆盖着厚厚的火山灰。从上往下看，广袤的大地，尽显苍凉之气。终于到了这个布鲁莫火山。你望向它的深渊的时候，能听到来自地心的声音，就像是大地的心跳。闻到了臭鸡蛋的味道。但是我感觉啊，大家怎么不仅仅是供奉贡品，还供奉了非常多的垃圾。他们虽然会向这个火山口里面去投扔一些贡品嘛，像那个牛羊啊，但他们扔完之后，他们有些胆子比较大的人还会冒着生命危险把它给捡回去。他们认为这样反而能给自己带来好运。现在我就把这个供奉给山神吧，希望他祝中国风调雨顺，年年大丰收。那算不算扔垃圾啊？我扔里面一点吧，他们到时候捡的话可以好捡。丢。它那个花是用真花做的，所以我觉得应该不会造成什么污染。哎，其实这条路挺危险的，最窄的地方可能只有1米吧，这滑下去，哎呀，最少也得骨折。不是胆小，出来玩嘛，安全第一，对吧？旅行它不一定就是说你要在某一个很独特的角度拍一张与众不同的人生照片，反正很多景色你看到了，你自己心里有感觉了，你记住那份感觉就行。